滚开！流浪猫不要脏了我的包子。坏猫，居然敢偷吃！您拿好。谢谢老板。嗯？哎呀，怎么掉地上了？要是周围有流浪猫能帮我吃掉这块肉就好了。当然可以，你帮了我大忙，快吃吧。就这么跑了？我还想撸撸猫呢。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果然这个世界没有小猫咪就不会转了。柜子里摆的肉不对称，我很不喜欢，需要你拿掉一些。这鱼刚送来的，不知道好不好，想请你帮我试试。好可爱的小猫，招财小猫。小花，大家都很喜欢你。小花，你怎么了？小花的病治不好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小花，小花，让小花最喜欢的花陪着她，这样就像小花还在我身边一样。怎么还不开花？终于开花了，难道说，小花，是你吗？